大家好，我是怪旭晨。今天是2022年8月18日复盘，指数的震荡，消费电子新高，半导体异动，机器人概念呢持续活跃，后市怎么看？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上证指数。那么上证指数呢，当前是属于像今天的小阴，是被昨天所包含，它代表的是资金的观望。然后的话呢，在咱们昨天突击大盘的时候讲到，这个位置防范一下冲高回落，其实核心的话呢，还是用5分钟中枢震荡的一个视角来进行观察。那么当前呢，对于上证指数而言，那么可以把5分钟中枢作为一个跟踪的节点，就是呢，从3155点位以来的反弹，当前呢在构筑一个非常标准的5分钟中枢。那么当前呢是属于中枢震荡，中枢震荡的话呢，用中枢震荡监视器，也就是3273一带，可以把它作为这样的一个分界来去看待。后面的震荡当中，如果说呢稳定在3273的上方，依然视为中枢震荡趋强。反之向下的话呢，如果说破了前面的低点，快速破前面的低点反弹的话呢，又不能突破前面的高点，半分位呢在中枢震荡监视器的下方出现这样的信号呢，防范的是对于指数来讲，防范的是向下的调整。但是呢，调整之后的话呢，不影响中期向好的格局。好，这对于上证指数当前观察的一个视角。那么当前来看呢，像今天收盘在3277的位置，其实还在中枢震荡监测器的上方。好，那么呢，我们再来去看，也就是说呢，对于上证指数来讲，那么当前的话呢，其实一直到9月中旬，中期来讲依然是向好的一个态度。那么短周期来讲，这个位置到底是以中枢震荡延续，那么还是防范一个向下的回落，这一块的话呢，我们用中枢震荡监测器的一个视角呢进行跟踪即可。用传统维度的话呢，那么把8月11号的阳线实体作为一个防守位去跟即可。那么像创业板指数的话呢，今天是给出了一个冲高回落的这样的一个小阳星，当前呢日开还是从2610点位以来的日线的一比上的延续当中，没有出现顶分破五均之前，还是向上一比上的延续中的这样的一个判断。好，那么用传统视角的话呢，把昨天的阳线实体，也就是贴着五均，这样的话呢作为一个防守位去跟即可。好，这是创业板指数当前的一个观察视角。那么从板块的一个维度呢，今天是值得注意的，一个是什么呢？像金融权重这一块的话呢，昨天证券保险地产是维稳指数的，那么今天的话呢，整个银行保险证券包括呢像地产是属于这样的一个回落，而且呢对于该方向的话，咱们对它的态度呢不用期待有过大的持续性，先不用这样去思考。但是呢，只要说能够偶尔移动一下，能够稳住指数，它的作用就已经三不大烟。那么从题材的角度来讲的话呢，咱们在近期反复提及到的，例如像消费电子方向，那么像消费电子方向的话呢，那么今天是再度新高。其实呢，从无形当中进入8月份以来，就是从7月底一直到8月份的话呢，无形当中整个指数来讲已经反弹16%、17%。也就是说呢，接近20%的这样的一个反弹的空间。那么呢，对于消费电子板块里面的个股的话呢，其实目前不断走强的是属于呢层出不穷的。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方向当中的话呢，大家可以结合基本面和技术结构的一个视角进行观察。而且的话呢，从7月中旬一直到当前这一个月的时间里面，对于消费电子方向的话呢，它的机会还是呈现的是属于比较活跃。那么值得一提的话呢，像今天半导体移动，那么半导体移动的话呢，其实核心还是属于像半导体当中一些与科创板相结合的个股的话呢，它表现活跃。第二的话呢，咱们对它的一个视角呢，还是属于前面向上突破带量，有量堆，回落的话呢，一笔下的回落都没有把前面的这一根长阳，8月5号的这根长阳给覆盖掉，实际上还属于单阳不破，以及呢是属于多头控盘的一个状态。那么今天呢，对于半导体板块指数来讲，我们在上午盘的时间呢就已做点评的节点的话呢，这样的一个异动，对于半导体的观察来讲，日内高点突破了8月16号的高点，而且呢收在五均的上方，它是属于典型的强底分的范畴。强底分上五均，那么呢这个位置只要说后面的量能跟得上，那么这个位置可以期待一个向上反弹的动作。好，那么半导体里面的话呢，那么咱们在上午盘的时间点评到的，不管是像三光电也好，还是说呢像节节微电也好，包括这都属于144天均线的刚刚启动的这样的一个节点。然后呢，像长电科技前面的话呢，也是用缠论视角多数进行跟踪和点评。
那么对于半导体方向的话呢，主要说整个半导体板块指数能够走强，而且呢带量，那么板块当中个股的话呢会有机会会比较活跃。如果说呢半导体板块指数本身这个位置呢向上反弹，在前高的一个节点后面的量呢，如果说呢放量之后又重新回到缩量，缩到50天线下方，那么还是震荡。如果说呢这个位置量呢能够保持，观察能不能走出半导体指数来讲能不能走出日线的一笔上的剧情，这是需要去观察的。好，那么在此的话呢，我们再来看从板块的一个视角来讲的话呢，还有一个方向，像机器人概念。机器人其实呢前面像智能机器，包括呢与它相关的，就整个大的方向呢，像高端装备也好，包括呢像工业机械好，通用机械等等，那么这些方向的话呢近期是属于反复活跃的。那么在反复活跃当中的话呢，无形当中里面的话呢很多个股它是属于不断的走牛，这里面的话呢要结合节奏和自己考验的是自己择股的这样的一个能力。那么从板块的视角来讲，像新能源，那么呢今天呢仍然保持活跃，像储能光伏能源车这一块的话呢依然是涨停不断。但是呢对于整个新能源方向的话呢，咱们前面从量能的一个视角来进行看待，比如像储能也好，包括呢像光伏，那么呢这个位置向市场它是属于前面一波拉升构筑一个30分钟中枢震荡，然后呢当前呢是向上离开段，向上离开段带量，这个位置的话呢咱们前面讲到的它可以用不管是用单阳不破还是用补涨的视角去观察。但是呢一旦出现新的顶峰破五均，这就是一个防范点，那么呢这个上涨和前面的4月27号以来的这样的一个单边上，那么呢大概率会呈现背驰，所以说当前还只能沿着五均用一笔的这种方式呢进行跟踪，如此而已。好，然后呢做个总结，总结的话呢，那么当前对于我们的上证指数来讲，可以用传统视角用单阳，也是3250一带，那么呢用缠论结构的话呢5分钟中枢震荡，5分钟中枢作为跟踪的节点去观察即可。好，那么对于创业板指数的话呢，那么当前的一个表达的话呢沿着五均去跟，当前的话呢5均、13均和144天均线刚刚形成这样的一个多头排列的状态，沿着五均去跟即可。好，那么具体的话呢，像消费电子也好，包括呢像半导体今天的移动也好，后面能不能走出延续性这一块的话呢，可以进行作为一个重点的一个跟踪对象。好，至于说像机器人也好，包括呢像工业机械高端制造也好，它是保持活跃的，那么现在再来回头去看的话呢，如果说前面有往这个方向进行进行把握的，那么呢一定是里面不缺乏机会的。那么当前再看的话呢，更多的是用补涨的视角，用这种基本面结合大的技术结构来进行关照。好，这是咱们今天复盘的内容，喜欢的朋友呢记得点击关注，欢迎积极的留言点赞。好，再见。